今天弄点南瓜叶的干子回去菠萝炒来吃。都说南瓜浑身都是宝，但平时无非就是吃南瓜、南瓜花还有南瓜尖，还从来没有吃过南瓜叶的干子。看别人弄的炒起来好像很好吃的样子，所以我对它是充满了好奇。今天务必要弄点回去炒来尝尝，到底是啥子味道。南瓜叶摘好，再来另外一块地里面摘点四季豆。家里面还有一个南瓜，等下和着一起煮。在农村这个季节是没得啥子菜吃的，不是南瓜就是四季豆，要么就是茄子、辣椒还有番茄，其他的好像就没得了。看这些四季豆也积得太好了，根本都吃不过来。话说你们有没有啥子好的储存方式呢？给我分享一下呗。往年我家都是先给它煮熟了，然后放在冰箱里面冻起，吃的时候再拿出来解冻，但感觉那样子口感不咋好，吃起来是绵久久的。这个四季豆它里面已经有米米了，用来炒的话稍微有点老，就比较适合用来煮白开水。连续下了几天的雨，今天总算是晴了，不然一块地里面就像是夏天一样的。新入手了一盆花，但不晓得它叫啥子名字，你们有没有晓得的呢？这是我从别人家薅来的。这种南瓜是叫饼子瓜，它的肉很硬，用手的话是根本掰不开的，所以用刀来切。煮菜的水是提前烧好的，现在把南瓜和四季豆放下去煮起。这种南瓜它要稍微耐煮一点，所以我就跟那四季豆一起放了。再来切点葱花，把蘸水弄好，等下用来蘸南瓜和四季豆。做蘸水，个人比较喜欢用胡海椒面，调味料放点盐巴、味精、醋，还有生抽，另外再放点鲜花椒。等下上桌吃的时候再往里面加汤，现在加进去太早了。南瓜叶的这个杆上面有一层毛，吃起来是扎嘴巴的，要给它剥来丢掉。倒点油来烧起，准备开始炒。先放点大蒜还有干海椒段，调味料放点盐巴还有味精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在没有炒之前，我以为这个南瓜干会炒出来很多水，但结果是它一点都不出水。煮好的南瓜跟四季豆用碗舀起来，再舀一点汤在蘸水碗里面，搅拌均匀就可以蘸了。这种吃法就是正所谓的清汤寡水，全靠蘸水。现在来跟你们说一下南瓜干的味道，个人觉得它跟南瓜颠的好吃程度差不多，吃起来是脆脆的那种口感，反正我很喜欢吃，你们也可以弄来试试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拜拜喽。